欢迎来到爱上听书，祝大家听书愉快。今天将为你解读的这本书叫做《语言的艺术》。如果你有一支魔棒，简单的挥几下就可以让孩子们听从你的指挥，是不是一件非常美妙的事呢？只可惜的是，在现实的世界当中，并没有什么魔法。我相信，等你听完了今天这本书，你就可以奇迹般的融入复杂的家庭教育中。还等什么呢？快来开启今天的魔法吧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来了解一下这本书的作者，她叫阿丽西亚·伊顿，是英国的一位单亲妈妈。她在引言中是这样形容自己的：我从任何角度来说都不算是个完美的母亲，但我真的很爱我的孩子。当艾米西亚第一个孩子出生的时候，她还是一名教师。后来她创办了自己的学校，她2岁的女儿成了学校里的第一个学生。但是生活总是起起伏伏。几年后，阿丽西亚和前夫离婚了，成为了一个单亲妈妈，带着3个活蹦乱跳的孩子。生活呢，从此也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，就连上街购物这种最简单的事儿，也开始变成了她的噩梦。阿丽西亚家里没有保姆，也没有亲戚来帮忙带孩子，像大多数失去耐心的父母那样，她开始经常大声地呵斥孩子们。但是当她开始学习神经语言学，并成为临床催眠治疗师的时候，她和孩子们的关系也就开始悄然地改变了。那些培训会教会了她使用说服性语言，比如哪些词好用，哪些词最好不用。然后呢，她开始尝试把一些催眠的小技巧融入到平时和孩子们的对话当中，观察他们的反应。于是渐渐的，他和孩子们停止了争吵，甚至和他们成为了好朋友。他创作这本书的目的呢，也是希望能够把自己所学到的经验分享给大家，希望更多的父母能像他一样，和孩子们建立最好的伙伴关系。为了更好的把书中的实践方法呢融入到生活当中，我们建议年轻的父母们最好安排一个家庭会议，让所有家庭成员都参与进来，互相交流一下育儿经验。比如说哪些话在孩子身上比较有用，哪些方式需要改进。在学了本书之后，希望大家还可以聚在一起讨论一些新的方法。如果你已经为人父母，那你有没有想过，其实有的时候你对孩子的教育就是一种变相的催眠呢？阿丽西亚在书中回忆说，当人们知道我是临床催眠治疗师以后，经常会问这个问题：你有没有催眠过自己的孩子呢？阿丽西亚的回答是：当然，我有。虽然说这听起来呢有一点奇怪，但是作为普通父母，你可能也在不自觉当中催眠着你的孩子。你的话不断被孩子的潜意识吸收，而且对他们的思想、感受和行为产生了深远的影响。潜意识其实更像是一个驱动着你的发动机。从小，你身边的环境自身的经历就塑造着你的习惯、行为和举止。比如，一个孩子在短短几年中从英国移居日本，用不了多久，他就能够说一口流利的日语，而且没有一丝的口音。这就因为他快速适应了身边的环境。孩子的潜意识在一开始呢几乎是空白的，但是随着年龄的增长，他们周围的环境和阅历会不断地填补这些空白，塑造出他们丰富的性格。那换句话说，如果你是孩子的父母，那么你的一言一行都会深深地刻进孩子的脑海之中。当然了，这也是让父母们创造奇迹的好机会。所以请各位爸爸妈妈一定要留心了，每一刻你都可能在创造着孩子的未来。语言只有在你准确适用的时候，才会变成强大的工具。在这本书当中，阿丽西亚就给我们介绍了很多能够说服和影响孩子的好方法。比如说，你在和孩子对话的时候，可以经常用去做、可以做这样的积极词汇，尽量避免不要、不会这样的消极词汇。我们在思考说话的时候会不断地脑补出各种影像或者是图片，这些画面在大脑中一闪而过，所以我们往往注意不到。现在为了有助于你的理解，作者介绍了一种练习方法。首先，请你闭上眼睛，想象出一个画面
来回答我的问题。你昨天晚上吃了什么呢？明年假期你想去哪儿呢？好，下一步尝试不要在大脑中想象我将要告诉你的内容啊，不要想象。一块巧克力蛋糕。你眼前刚才是不是出现了一个巧克力蛋糕呢？那就对了，这个例子呀，恰恰解释了人类大脑的运作方式。在这儿呢，举一个生活中的例子啊。有时你告诉孩子不要碰花瓶，但不幸的是，孩子接下来做的往往就是去碰这个花瓶。那么这该如何解决呢？我们可以尝试不使用不、没有、不能或者是从不这些词儿。相反，我们可以说，让我们远离这个花瓶远一点，好吗？如果你想要孩子去做一件事情，你需要多使用一些积极的语言去引导他，而不是用消极的、直接的语言去否定他。就像是作者刚才提到的，人们都会被他潜意识中的那个画面所驱动。此外，作者还强调说，你和你的孩子都要格外的小心使用不能这个词儿。谈话中过多的使用不能这个词儿呢，会大大降低孩子实现成就的可能性。为了引导孩子尽量不要使用这个词儿，你可以尝试强调和突出可以改变的事儿。当你的孩子说我不会做这个数学题，你可以这样回答，你只是还没有找到解决这类问题的方法而已。这样的回答有助于开拓孩子的思维，激励孩子去思考更多解决问题的方法，也会让你和孩子的生活变得轻松一些。那除了改变你与孩子的对话方式，你也可以让孩子每天加强练习，逐步培养积极的思维。在这里呢，为大家介绍一个适合爸妈和孩子共同参与的练习方法。最好的练习方法之一就是鼓励孩子写日记。他们可以使用纸质的笔记本来记录每天的日常生活，也可以使用手机或者是平板设备。孩子可以给他们的日记呢起任何名字，比如说幸福日记啊、阳光小本等等。那么在这些日记当中啊，你可以让孩子每天写下3件积极的事情。这些事情可以是很简单的，比如说午餐吃的是我最喜欢的披萨，数学老师忘了给我们布置作业，今天天气特别的好，我们可以在室外做游戏等等。每天做过的一切有意义的事情都可以写成日记，而且写日记的这个习惯必须要保持至少1个月，让它成为你们家庭生活中的一部分。如果你的孩子不愿意每天坐下来写日记，你可以把这个练习呢融入到平常的对话当中，比如在回家的路上、吃饭或者是洗澡的时候进行。一旦你朝着这个正确的方向引导孩子，很快你就会看到孩子的思维方式自然而然地变得更加的积极，更加的乐观了。在现代社会，还有一个被年轻父母反复争论的话题，我们该如何把握孩子使用电子设备的频率呢？我们的日常生活啊，被越来越多的电子屏幕覆盖。一旦你的孩子有半点机会，他们就会花大量的时间在这些电子设备当中。但是怎么样才能让你的孩子尽量的少接触电子屏幕呢？作者认为这个答案其实非常的简单，那就是建立一套明确的规则。有些家庭呢会严格的限制使用时间，比如说一天只允许孩子使用2个小时的电子设备。但是越是被禁止的东西，孩子们就越会渴望。你的孩子可能以后会羡慕那些可以不限时使用电子设备的同学，在他们的心目当中，父母的形象还会慢慢的变成小气鬼。那父母们究竟该怎么做才好呢？艾丽西亚就给大家支了几招，她总结了爸爸妈妈们需要遵循的5大法则。法则1，鼓励孩子多去和真实的世界互动。你的孩子学会了使用那些复杂的电子设备，但并不意味着他们就是天才少年，更不意味着他们需要花费大量的时间在上面。孩子在快速成长的年龄阶段，大脑正在被所接触的环境塑造着，他们需要走入真实的世界，和真实的人类互动。不要担心别的孩子有大量使用电子设备的时间，因为这不是一个比赛，你的孩子也不会因此而掉队。要让他们在最关键的年龄段通过和社会的互动来获得启蒙。
越多时间远离那些冷冰冰的设备，你的孩子可能就会越聪明。法则2，采取对全家人都适用的规则。比如说，如果家庭的规则是餐桌上不得使用手机，那么所有家庭成员都应该遵守，而不是你口口声声的让你的孩子把手机放在一边，自己却拿着手机不停地查看信息。法则3，在卧室里不得使用手机。长期把手机放在床边，并且习惯性的在睡前使用手机，都会对孩子的健康产生极大的危害，这样会使他们难以入睡，而且还会影响他们的睡眠质量。有的研究就说了，睡眠不足很有可能会引发儿童肥胖。法则4，和家庭成员之间保持良好的沟通习惯。你花费在电子设备上的时间越少，意味着陪伴家人的时间就越多。你必须开始着手建立定期的家庭会议，让孩子也要参与其中。刚开始的时候呢，这个会比较困难啊，因为需要有人一直保持着说话的状态。但一旦你的孩子感到在这样的群组中可以自由自信的发言，他们将会很快适应的。作者呢也反复的强调，孩子其实每时每刻都在模仿周围人的行为。法则5，培养孩子足够多的兴趣爱好，以此让他们远离电子设备。孩子们的生活需要平衡，你可以选择一个活动让家庭成员都参与其中，比如说户外活动。研究表明，在户外花更多时间的孩子更加沉稳快乐。户外活动还可以改善睡眠，保证孩子在学校里有更好的表现。在假期或者是周末，你还可以安排一个全家户外游，或者是在公园野餐，这样非常有趣的活动。现在呢，学校的激烈竞争丝毫不亚于职场，家长们迫切地希望自己的孩子成为第一名。但是孩子们并不能完全的理解父母的焦虑，因为孩子不像是成年人，他们缺乏成熟的心智来激励自己。那么如何引导孩子产生动力，并以此来激励自己呢？艾丽西亚就总会对自己的客户说这样一句话：看得到的才是更可信的。如果你的孩子可以清楚地看到他们想要实现的那个画面，那么他们自己将会在每一个早上都更加的有动力，自我激励去让这个画面成真。那接下来呢，让我们来做一个练习，你需要鼓励自己的孩子每天重复这个练习。第一步，闭上你的眼睛，想象自己在炎热的8月。这是一个阳光灿烂的炎热的日子，你来到了学校，领取考试成绩。在你想象的这个画面中，只有你一个人，还是与其他人同行呢？鼓励孩子尽可能多的想象细节，越逼真越好，甚至可以想象当时所穿的衣服。第二步，想象你的手中握着一个遥控器，这个遥控器呢，可以修改画面，你可以让这个颜色更加的鲜艳一些，也可以让画面更有冲击力一些。第三步，想象你走进了学校的礼堂，领到了一个棕色的信封，这个信封中就是你的考试成绩。你慢慢地打开了信封，阅读里面的那张纸，终于你看到了那个垂涎已久的成绩。当你清楚地看到那个期待已久的成绩时，你是一种什么样的感觉呢？很享受，对不对？注意你脸上的表情，你的笑容说明了这个画面就是你想要的。在介绍了一系列引导孩子和他们互动的方法之后，你需要亲自实践，来开始这个神奇的育儿旅程。作者在书中介绍了几组最高效的词语，来让孩子听你的话。首先，赶紧穿好衣服去上学，这样的话并不能激励你的孩子。不过你可以这样说：你早上会穿哪件 T 恤呢？是蓝色的还是红色的呢？或者说，你想先穿哪一件呢？是先穿裤子还是先穿 T 恤呢？其次，说话时就假定你的孩子会完全按照你的要求去做。比如说，汽车销售人员就经常使用这样的方法，他们会说：
我们试驾回来以后，你就可以选择车子内部的配色方案了。但是销售人员可能还没有问你需不需要试驾，他就这样把你引导到了销售的过程当中。同样的方法，当你想让孩子收拾房间的时候，你可以说，你收拾完了房间，我们就下楼吃午餐。而且在你和孩子交流的时候，先说感谢效果更好，因为孩子们天生喜欢讨好人，尤其是他们的父母。下一次你先说一声谢谢你，然后再告诉孩子饭前去洗手。一旦孩子们被感谢，他们就会觉得去执行你所分配的任务是一种义务。在语言的使用上，你也要尽量找到和孩子的共鸣。父母应该把自己放在孩子们的位置上，拉近和他们的距离。比如你可以说，我和你一样，非常理解你现在面前有很多种选择。或者说，你应该和我的想法一样，知道在一个整洁的书桌上做作业会感觉更好。最后呢，你还要加一些辅助语，比如说把想一想、听我说这样的句子呢放在前面，这样就会对你的孩子发出强烈的指示。试着用这样的句式鼓励孩子，想象一下你完成作业后的感觉有多好啊！好了，在听了这么多的沟通的艺术之后，年轻的父母们，你们是不是都有很多的收获呢？希望这本书呢能够让你享受语言的魅力。事实上，当你在聆听这本书的时候，你的潜意识已经悄然转变，可能已经开始在思考自己的育儿新方案了。当你有新的想法时，要记得把它们写下来，创造一个适合自己孩子的独一无二的育儿技能魔法包。身为家长当然不容易，但是雨过天晴之后，我们仍然能够享受这份来自家庭和孩子共同的幸福。本期内容就到这里，恭喜你又听完了一本书。别忘了订阅爱上听书，听书学习是对自己最好的投资。